还有哪些有趣的事情呢？请看这一集的趣事一箩筐。在纽奥良的天空上出现了直升机空投画面，降下来的可是小朋友最爱的复活节彩蛋。5万个里面装着糖果的彩蛋，让小朋友兴奋的尖叫。封锁线一拉开，马上狂奔收集起来。另一个在加州的沙加缅度，则是尝试破最多彩蛋的金氏世界纪录。总共有51万个彩蛋铺在草坪上，让大人小孩玩得不亦乐乎。英国空军飞行学院公布了一段哈利王子在去年8月登上喷火战斗机副驾驶座，接受战斗机驾驶训练课程时的影片。影片当中可见现年30岁的哈利王子兴奋得像个小男孩一样大笑和欢呼，尤其当战斗机在空中进行翻转飞行，哈利被倒挂在天空时，他更是咧开嘴大笑，并发出“哇哦”的赞叹声。还对着摄影机竖起他的大拇指。这一次访问中，哈利王子同时会见了获得喷火奖学金的2名受伤军人，奖学金部分由王子奋斗基金资助。印度总理莫迪砸下了180亿美元要打造智能城市，但是缺乏电力，城市设计太过时，拥挤都使一切困难重重。更大的挑战是线路才装好就被猴子咬烂了。尤其在圣城瓦拉纳西，这里的猴子被视为神圣的动物，它们生活在寺庙里，受朝拜者供奉和喂养，根本不可能驱散。温馨的父子共眠画面，突然沉睡的爸爸发出如雷的鼾声，可怜的宝宝被惊醒，无助地叫了一声后又继续睡一会儿。爸爸的鼾声再起，宝宝再度惊吓，欲哭无泪，无辜的表情似乎是在说：“这是什么可怕的声音啊！”